好，这个3月8号呢是国际妇女节，玉里分局女性同仁总共有女警19位，以及工友1位。20人，女性外勤同仁多分散在台九线上的各派出所。那么玉里分局分局长温基欣呢，为了要感谢女警平时的坚守岗位以及付出，特别准备了惊喜。就在常年训练的时候呢，分局长就悄悄的出现，将事先准备好的爱心亲自送到女性同仁的手上，同时衷心的道上一声辛苦了。3月8号是国际妇女节，玉里分局女性同仁总共有女警19位以及工友1位，共20人。女性外勤同仁多分散在台九线上的各派出所。玉里分局分局长温金熙为了要感谢女警平时的坚守岗位以及付出，特别准备惊喜。就在常年训练的时候，分局长悄悄出现，将事先准备的爱心亲自送到女性同仁手上，同时衷心的道上一声辛苦了。是3月8日，妇女节啊，然后在此特别感谢你们女性同仁在我们分局的辛劳跟努力啊，因为女孩子通常都会比较辛苦一点，因为你们能够生养小孩，所以说你们会有的时候比较不方便啊，但是从事警职这个工作，因为日夜颠倒哦，所以说你们的辛劳程度绝对比男子还要辛苦一点，所以。玉里分局长温金星非常感谢所有伟大警眷们在背后的体谅以及默默付出支持。一年一度的妇女节，致上最诚挚的谢意，祝愿都能够幸福快乐，也祝福所有民众妇女节阖家平安、健康愉快。记者高双双玉里镇采访报道。